蒂芙尼，被特朗普遗忘的小女儿，趁着姐姐伊万卡翻车，她咸鱼翻身。蒂芙尼上大学的时候，她的生活费不够用，只能去求助父亲特朗普，但总被特朗普以工作忙为由打发。无奈之下，她只能找同父异母的姐姐伊万卡求助。在伊万卡的提醒下，蒂芙尼的生活费才增加了$500。然而蒂芙尼没想到的是，姐姐伊万卡转头就把这个消息透露给了媒体。蒂芙尼的窘境曝光，也被所有人视为特朗普厌弃她的证据之一。而蒂芙尼虽然被特朗普刻意疏远，但却并未反抗，只是默默忍受，还努力在学业上取得优异成绩，期待通过自己的努力赢得父亲的认可。但这终究是奢望，他与伊万卡永远不可能平等，因为伊万卡做的事情太合特朗普心意了。2016年美国总统大选期间，特朗普公开表露自己对小女儿蒂芙尼的漠视，他大力夸奖第一任妻子所生的伊万卡非常出色，但在谈到蒂芙尼时，他却说自己对她没那么骄傲，同样都是自己的孩子。特朗普何至于如此偏心？特朗普的第一任妻子，也就是伊万卡的母亲伊万娜，是一个普通的模特。1976年，伊万娜在一次在纽约的时装秀结束后，准备去餐厅吃饭，但是去晚了，餐厅已经没有空位。这时，西装革履的特朗普主动让出了自己餐桌的空位，伊万娜才有机会坐下用餐。也就是这次偶然，两人一见钟情。几个月后，特朗普就和伊万娜踏入了婚姻殿堂。婚后，伊万娜不仅生了孩子，还全心全意支持特朗普事业，帮他打理酒店业务。在伊万娜的协助下，特朗普身家曾超过数十亿美元。伊万娜既是贤内助，又是特朗普最信任的商业伙伴。她不仅照看孩子，还积极参与特朗普的商业运作，以至于面对特朗普时，她更像一个商场女强人，而非妻子。有了伊万娜的助力，特朗普的事业的确蒸蒸日上。然而好景不长，两人美满的婚姻出现了裂痕。伊万娜太过投入事业，忽略了家庭生活，导致特朗普逐渐感到乏味和不满。这时，一个名叫马拉的模特出现了，也就是蒂芙尼的母亲。年轻貌美的马拉给予了特朗普家庭生活中所缺乏的关心和乐趣。特朗普被马拉深深地吸引住了，两人开始暗中约会。而作为女强人的伊万娜，又怎么可能发现不了特朗普的异常呢？1990年，伊万娜带着孩子们和特朗普一起度假，想重燃两人的爱火。没想到，马拉竟然追到了度假的地方，甚至当着孩子的面揭露了自己是特朗普的情人。此时的伊万娜自然不会忍气吞声，她和特朗普的离婚官司很快就开打了。伊万娜考虑到两人的孩子，并没有争取太多的财产分配，最后只拿走了1400万美元和2处房产，以及孩子们的生活费。伊万娜前脚刚走，马拉就迫不及待地上位了，因为她那时已经怀孕。然而马拉却并没能安分地做一个继母，她对特朗普之前的孩子们颇具敌意。当时已经懂事的特朗普的大女儿伊万卡也无法接受这个连表面功夫都不会做的继母。而让特朗普最意想不到的是，前妻被他戴了绿帽子，他也有了同样的遭遇。特朗普和马拉结婚5年后的一天，媒体曝光了马拉与特朗普保镖的绯闻。原来马拉即便已经嫁给了特朗普，过上了好日子，生活方式却仍然十分不检点。而这时候的特朗普格外双标，他自己可以出轨，但是却无法忍受马拉的所作所为，果断提出了离婚。同样是离婚，第二任妻子马拉和第一任妻子伊万娜的待遇可谓是一个天上一个地下。特朗普只给了马拉200万美元的抚养费，并要求她离开，而且离婚后要对两人之间的事情闭口不提。但是第一任妻子伊万娜却可以公开谈论和特朗普的那段婚姻。实际上，小三上位后又出轨的马拉可能并不在乎这些，可他和特朗普的女儿蒂芙尼却被他坑惨了。蒂芙尼的母亲马拉是小三上位，所以在外人看来，蒂芙尼可以说是私生女。如今马拉背叛了特朗普，连带着蒂芙尼也成为了特朗普排斥的对象。6岁的蒂芙尼跟着母亲离开了特朗普，可以说是完全失去了父亲的疼爱。即便是后来蒂芙尼长大，也无法融入特朗普的新家庭。蒂芙尼从小就生活在父亲的冷落中，她的名字源自她出生时特朗普刚好收购的一块蒂芙尼公司的土地。由此也可见特朗普对蒂芙尼的不重视。毕竟要不是有了蒂芙尼，特朗普也不会娶马拉，也就不会有后面的被戴绿帽。
而反观伊万卡，比蒂芙尼的处境好的可不是一点半点。伊万卡才貌双全，拥有精英教育背景，是特朗普的左膀右臂。反观蒂芙尼，不仅母亲有污点，各方面条件也逊色许多。而伊万卡对蒂芙尼的所作所为，无时无刻不在提醒着蒂芙尼她的身份以及家族的不重视。在特朗普的孩子中，伊万卡无疑是受到最多眷顾的。伊万卡每年可以从父亲那里获得65万美元的生活费，远超其他同父异母的兄弟姐妹。她拥有上好的教育资源，成长过程中从不需为生计发愁。长大后的伊万卡继承了母亲的美貌，拥有自己的服饰品牌，婚姻幸福美满，成功获取名媛的头衔。特朗普当上总统后，伊万卡更是作为白宫高级顾问进入政坛，直接参与国家大事。可以说，伊万卡获得了别人难以想象的资源和机遇，她顺利成为特朗普最信任和倚重的助手和继承人，实现了从商业到政治的双丰收。而这一切所得，都源于伊万卡从小就是一个有心机的孩子。伊万卡自小就想方设法获取特朗普的关注，经常主动关心联系。而且在特朗普跟前，伊万卡总是对同父异母的兄弟姐妹们很友好，甚至还叫蒂芙尼好妹妹。可一旦没人看着，伊万卡则是理都不理。这些表面工作也是他输给伊万卡的原因之一。在特朗普竞选期间，伊万卡注定成为媒体关注的焦点，而蒂芙尼则被刻意排除在外，无法争取曝光。即便是在社交媒体上，伊万卡也会弄错蒂芙尼的账号，他利用自己的优势地位，刻意压制蒂芙尼。不过好在，蒂芙尼的历届男友们总是能让他扬眉吐气。在特朗普参选总统之前，蒂芙尼的第一任男友来自纽约一富豪地产世家，两人曾一起出现在特朗普的政治集会现场，共同见证他的就职典礼。但是这位男友的家族政治立场与特朗普对立，甚至为竞争对手希拉里注入巨资。特朗普当选后，蒂芙尼搬去华盛顿追随父亲，但男友留在纽约，两人渐行渐远，最终分手。2018年，蒂芙尼在希腊邂逅了迈克尔，这位比他小4岁的阿拉伯裔美国富豪对蒂芙尼一见钟情，展开了积极的追求攻势。迈克尔来自尼日利亚一个汽车生意家族，只有23岁就继承了巨额财富。更重要的是，他家族在商业上追随特朗普，政治立场一致。特朗普满意这个未来女婿，还多次邀请他全家共度节日。2021年，两人在白宫订婚。而与蒂芙尼的翻身形成对比的是，姐姐伊万卡的人设在白宫工作期间逐渐崩塌，她不让特勤局员工上厕所，还利用职权谋私利，被爆出种种负面新闻，名声大损。如今的蒂芙尼找到心仪对象，过上了平静生活。29岁的蒂芙尼在佛罗里达州棕榈滩嫁给了迈克尔。婚礼前一天的彩排宴会上，特朗普还与现任妻子梅拉尼亚以及前妻马拉合影，一家人其乐融融。婚礼当天，蒂芙尼穿着彩虹色礼服，头戴钻石珠宝，特朗普身穿黑色燕尾服，亲自陪蒂芙尼走过婚礼过道。太阳下山时分，新人在灯火辉煌的海湖庄园互致终身。特朗普容光焕发，笑容满面。婚后的蒂芙尼经常要和丈夫周游各地，参加聚会活动。尽管生不逢时，但蒂芙尼还是选择了低调行事，通过自己的努力寻找人生方向。我们不应仅因传奇家世的恩怨遭遇，就否定他全然的人格与价值，相信他终将找到属于自己的人生之光。